杀成功，太大心脏了吧，厉害米勒。好，关键威力米勒有请。好了，那我们所有球员都已经集结完毕，最后让我们把掌声啊送给今天比赛的三名裁判员老师，他们分别是国家就感觉这个米勒一上场就是全身的肉在动，漂亮这球啊！孙颖坤也是口香糖。看米勒是感觉给大家感觉好像是这个大爷上来溜溜弯，你看挺灵活的这个转身篮下，不错啊，打进哎。灵活小胖。对。但是他年纪应该是比其他人要大一些啊。看一下有个三分的犯规啊，这个状态，这个性格应该挺逗人喜欢的。对，心态好啊。对。看一下交叉步啊，顶开篮下。哇，很轻松啊。灵活。对。你看他的小腿肌肉也是非常的爆炸的。对。因为这个一方打掉了21的赛况啊。这边孙颖坤一上来一记三分啊，这样米勒只剩四滴血，看一下总血量，陆荣这边是15，而菲律宾队这边是13，哎，转过来篮下犯规这球。米勒选择三分，哎，打进，不错啊！哦，这样的话，孙颖坤只剩一滴，只剩一滴，最后一滴啊！再看孙颖坤，哎，这个球没想到能打进啊！是，感觉都是副角度。Oh, that's a sport. The energy flows. What is that?The team is on fire. What is bet? The victory is coming. What is bet? This is you. Ain't no motherfucker in this world can do it like me. Open up your eyes and insert a little vice in. You don't have to love me. You don't have to like me. Got enough tough in my psyche. You should have the same in your brain like me. If you want to taste bitch, you can fucking try me. If you want to hate bitch, you know where to find me.Cruising in my lane fast, call it high speed. I've been working hard, yeah. I've been working nightly. 第一，像菲律宾还有最后的八滴血，而陆荣队这边还剩12滴。哎，这个球感觉明显进攻犯规啊，一个low人。可以慢镜头回放一下啊，我们这个角度看得比较清楚啊。看一下怎么说，米勒，你看米勒就是一个看起来就是非常好的老大哥，很能掌控全局的，是，而且看起来很平和，这样双方都没有这个换人名额了啊，是，都是一号球员，看一下王晶，哎，还是造成对手的犯规，
王晶在上一次陆王队对战韩国战队的比赛中曾经连续得到20分啊，就是非常这个善于打国际邀请赛一位球员，经验非常丰富啊。看一下能不能力挽狂澜，替补席还做这个李汉桥三分啊，他这个还没投完，怎么就感觉想这个接近篮筐看一下究竟能不能进？嗯，有点像前倾。再看一下米勒。米勒选择急停，打进啊，灵活，真灵活，真灵活。这样只剩最后一位李汉桥了。嗯，李汉桥剩防都不防，伸手都不伸。米勒和李汉桥啊，面对到现在，双方都还没有进球。是，米勒也来三分打进，这样第二局非常难了。对路人王来说，第二局非常难了。李汉桥心理压力会非常大的，他肯定还要投。自己投了几个没投进，米勒投进一个。米勒放的，米勒放的，还要投。哎呦！你看五中零，这就是心态。这个时候，手感好，怎么投都有。有的时候手感不好，就是篮下都上不进啊。看一下米勒能不能满血啊干掉。好防这一球，转过来，灵活灵活。后仰漂亮，这个这就看这体重真的很棒，还能来后仰，我感觉根本不止90公斤。我觉得你们说他说表哥是在夸我，我是没这么灵活。我真的是这后仰那时候没有像其他球员那样防得那么紧。是，看一下米勒，感觉他们打米勒都不准，米勒有一些魔力在里边。米勒冲起来打身体，选择中投，这一球颠进，厉害啊米勒啊，好球，没问题。对，米勒是真厉害啊，虽然前面运球或者是冲击的时候都很用力很用劲，但最后那一下还是挺柔和的。有这个协调性真的不容易啊，米勒厉害。来看一下李汉桥有没有三分，选择突破，这边打成二加一，再次重回统一起跑线啊！这时候双方都不能给三分啊，都不能给三分。米勒，看一下，防得非常靠外。是，现场观众啊，呼声也很大。看一下米勒是不是想投？这球不能轻易运球，选择投了，这边三分打进，哇，米勒这绝杀成功，太大心脏了吧，厉害米勒，关键时刻啊，直接一三分，是的，而且是三加一，造成了一次犯规，整个人，哇，他仿佛这个这一刻成为雷吉米勒啊，这一波啊，我觉得如果。木头伤到左边，王晶到篮下晃开，哎，看一下德姆西斯这边啊，确实这个防守动作，看一下王晶啊，晶爷这个看一下这个动作怎么吹罚。哇，你看米勒，看到米勒没上去拥抱了一下王晶，拍拍他，哇，好暖心哦。可能王西斯的这个违体犯规，所以说这个血应该是扣在了这个德姆西斯上面。是，这边换上的乔治，乔治有4滴血，王晶现在也是4滴血。哇，王晶直接把手上的绷带给拆了。是，左手刚才两个这个手指啊缠着绷带，直接扔掉了啊。看一下能不能激发这个王晶的这个血性啊。现在这个打篮下，这个球还是对抗方面啊，这边二加一没问题。对啊，根本不给三分机会，
选择三分稍微大了一些啊，看一下不吃谎这边啊，乔治，嗯，最后两秒钟，哎，直接一个抢断，确实乔治防守啊压迫性太强了，重心压得很低，手也长，防守面积也大，是乔治背过来，哎，这球打进没有问题，是，看一下Oh yeah, you know me, I got only a path, I'm lonely, but damn, I'm going to win, yeah.